女孩从小寄人篱下，父亲也要外出打工的名义将她扔在了姑妈家，然后留下一句等稳定下来了再过来接走女儿的承诺就扬长而去。从此以后，泰瑞莎就守着这个承诺，无时无刻不期盼父亲的出现。可姑妈却在这时泼冷水，说她的父亲再也不会来了。眼见泰瑞莎不肯相信 My brother has never done a single thing he said he was going to do。听到这些，泰瑞莎难过的抱起枕头，只是还没等她来得及收拾好情绪，楼下的姑妈就喊话让她给表哥喂药。因为自从来到姑妈家以后，泰瑞莎就接手了照顾表哥的任务。在这个家，她事事都要看眼色，仅仅是因为没穿鞋子，就被姑妈说她不够淑女。泰瑞莎的一言一行都会被姑妈管控，哪怕是上楼时发出了声音，也会被姑妈友善提醒。在这样压抑的环境中，原本就内向的泰瑞莎变得更加沉默寡言了。而年纪轻轻就守了寡的姑妈，重心全在她的宝贝儿子身上。为了方便照顾病殃殃的儿子，更是安排两人同吃同睡。泰瑞莎每天都会在表哥的咳嗽声中入睡，清晨则会伴随着咳嗽声醒来。就这样一直长到18岁，照顾表哥已经成了她的日常琐碎。姑妈则每天对她进行 PUA， 说能照顾她的宝贝儿子是泰瑞莎前世修来的福气，让她要懂得惜福。被压抑的时间久了，泰瑞莎也渴望得到释放。这天，她看到湖对岸有个壮汉在劳作，壮汉浑身散发的男人气概，让泰瑞莎忍不住神往，因为这种气质是表哥身上所没有的。回去的路上，泰瑞莎意犹未尽，满脑子都是男人的事。可是，一看到病殃殃的表哥，泰瑞莎就笑不出来了。然而情窦初开的年纪，她又难免对男女之事感到好奇，于是她突发奇想 Kiss me, Camille. What? No, not like that. Like this? 不解风情的表哥根本就不知道如何安抚女人心。就在这时，姑妈收到一封来信，原来是父亲落海身亡了。得知这个消息，泰瑞莎并不难过，因为她早已经对父亲没了印象，所以更关心自己今后的路该怎么办。可姑妈却表示要利用她父亲的抚恤金来为全家人谋个出路。被霸占抚恤金的泰瑞莎心里委屈至极，但寄人篱下的生活又让她从不敢表露真实想法。从小就没有任何话语权的她，似乎早已经习惯逆来顺受。这天，表哥突然宣布要举家搬到城里，而且朋友已经在那边帮他找到了工作，终于能摆脱现在的生活环境。这让泰瑞莎燃起了一丝希望，或许搬到城里以后，自己的生活处境也会有所改变吧。只是还没等泰瑞莎来得及高兴，姑妈家又给了她当头一棒。We can leave right after the wedding. Whose wedding are we going to? Well, yours, dear. Oh, but who am I going to marry? Why, Camille, of course. 起初他还以为是玩笑话，但是看到表哥坚定的眼神，泰瑞莎这才发现是真的。原来姑妈早已经计划好了一切，只是泰瑞莎又怎么肯甘心嫁给这样一个病殃殃的男人。姑妈也看出了她的心思，于是又开始 PUA， 说她克死了父母亲，能嫁给自己的宝贝儿子已经是莫大的荣幸。卑微到极致的泰瑞莎居然也认同了姑妈的说辞，一家人就这样来到了城里。当然在此之前他们已经举行了婚礼。泰瑞莎兴致勃勃地打量着新环境，这里的女人打扮靓丽活力满满，让她充满了好奇和向往。但姑妈的召唤很快又将她拉回了现实，因为这个不见天日的小2层楼就是他们的新家，底下是商店，楼上则是卧室。婆婆和丈夫都踌躇满志要干出一番事业，只有泰瑞莎在扫视了一圈之后就没了积极性，因为她意识到自己只是换了一个地方被禁锢。然而风华正茂的泰瑞莎又真的甘愿过这种死气沉沉的婚姻生活吗？一到天黑，丈夫就开始犯怂。其实这也不能怪他，因为对于眼前这个美娇妻，他实在是心有余而力不足。面对妻子的疯狂暗示，卡米尔只觉得如临大敌。眼看对方步步紧逼，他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连忙吹灭蜡烛，然后倒在床上就开始装睡。被晾在一旁的泰瑞莎看到丈夫背对着的身影，只觉得心里五味杂陈。她不知道这样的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。这天丈夫没有按时回家，让婆婆有些担心。话刚说完，就听到了卡米尔的声音，原来是她领回来了一位客人。这人名叫保罗，正是此前给丈夫介绍工作的人。性格开朗的保罗受到了婆婆的热情接待，只有泰瑞莎像个局外人，因为从小被压制的原因，让她在这个家非常没有存在感。来往的客人中很少有人把她当回事，对此泰瑞莎也早已习以为常。Good evening. 所以当保罗和她打招呼的时候，泰瑞莎只觉得受宠若惊。眼前这个英姿飒爽的男人莫名的吸引着泰瑞莎。风趣幽默的保罗很快和大伙打成一片，并且还主动讲述起他的经历。原来保罗以前是人体画师，因为和真人模特在一起被父亲无意中撞见，受到惊吓的父亲后退时不小心跌落楼梯，虽然没有大碍，但自此以后就停了保罗的生活费。听到这里，泰瑞莎一不小心和保罗来了个四目相对，她顿时感觉心跳加速，慌忙站起身。目睹这一幕的卡米尔只觉得妻子失态，于是板着脸走过来查看情况。 I have to open a window. What's wrong? Nothing, the air is closed. 但卡米尔却不管这些，他小声嘟囔妻子不合群，担心会让客人感觉不受欢迎。殊不知泰瑞莎心里的慌乱都是因保罗而起。于是第二天，他又主动登门为卡米尔作画。看到一旁作陪的泰瑞莎，保罗又开始讲起了荤段子。虽然俩人没有任何交流，但却又都在时刻留意着对方。而心大的卡米尔却丝毫没有注意到，他无比重视的好哥们
正在和自己的枕边人暗送秋波。保罗利用以前的经历来撩拨蠢蠢欲动的泰瑞莎，直到婆婆的突然闯入，才打破了这种微妙的氛围。本就别有用心的保罗也留意到卡米尔是个妈宝男，跟这样一个男人生活，泰瑞莎又怎么会幸福？所以在结束作画的时候，保罗迟迟不愿意离去。房间里传来的对话让他明白了泰瑞莎一直被这家人 PUA， 同时也让他动了别的心思。次日一早，保罗又将成品送了过来，看着栩栩如生的自画像，母子两个都赞不绝口。如此亲密的举止，让人感觉泰瑞莎才是多余的那一个。这些都被保罗看在眼里。兴致大发的母子俩为了感谢保罗的画作，当场就提议要出去买香槟庆祝。离开之际，卡米尔还不忘臭美一番，对着自画像摆弄姿势。Marvelous. It really is an extraordinary thing. Thank you, dear friend. 保罗却只觉得他傻得可爱。但随着卡米尔的离开，房间里的氛围也顿时变了味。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没了约束的保罗索性也就不装了。Unbutton your blouse. 而被压抑许久的泰瑞莎也同样决定放飞自我。We don't have time. 只是这样一段不符合常规的恋爱，真的能有善终吗？女人一旦出了轨，或许就真的只有0次和无数次。趁着丈夫不在，泰瑞莎悄悄把保罗约到了卧室，但保罗却有所顾虑，毕竟这可是好哥们的婚床，他担心被人发现，可却被泰瑞莎呛话。 You're afraid. 这一下就激起了保罗的胜负欲。为了不让泰瑞莎小看，保罗也决定豁出去了。接下来的事情自然不必多说，从此以后他们就一发不可收拾，经常私底下秘密约会，家里各个角落都有他们爱的痕迹。保罗每天最期待的事情就是下班，因为这样他就可以过来见泰瑞莎了。这天匆匆下班的保罗被突然拦截，原来卡米尔想约他一起吃个便饭，但保罗却找了个理由拒绝了邀请。此时的卡米尔还不知道，自己的好哥们已经给他戴了一顶绿油油的帽子，因为保罗转头就过来找泰瑞莎了。而女人一旦变了心，就难免开始嫌弃丈夫。看着睡觉都会出虚汗的卡米尔，泰瑞莎的嫌弃简直就要溢出屏幕。是啊，这么一个病殃殃的男人，换做任何女人恐怕都爱不起来吧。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只有和保罗在一起的时候，她才能体会到那种酣畅淋漓的满足。就在泰瑞莎神游之时，卡米尔突然从梦魇中惊醒。对此，泰瑞莎早已经是见惯不怪，因为丈夫每晚都会做噩梦，而且还会出一身虚汗。真不知道这样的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。卡米尔也注意到了妻子的反常。 Do you often sit up alone at night? You have secrets from me. 但泰瑞莎又怎么会承认？对此，卡米尔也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喊他过来早点睡觉。泰瑞莎虽然不情愿，但是也只能照做。也许是感觉到了妻子的变化，卡米尔也开始向保罗吐露心声。I don't know how to make Therese happy. Isn't she happy? I don't even know how to tell anymore. 同为男人，他又怎么不懂卡米尔的烦恼？ Just love her. Look at me. 可卡米尔脸上却泛起一丝苦笑，因为就是这么一件简单的事情，对他而言却是困难重重。完事后的卡米尔咳嗽不止。这段夫妻关系完全没有半点幸福可言，这也让泰瑞莎彻底心灰意冷。自此以后，她和保罗也开始更加肆无忌惮了。双方都很享受这段秘密恋情，只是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当婆婆端着茶水突然闯入时，泰瑞莎只能强装镇定。婆婆还以为她是身体不适，于是体贴为她按摩。幸好婆婆没有发现端倪，两人的关系才没有暴露。就在泰瑞莎沉浸于这段秘密恋情时，丈夫这边却突然带来了惊喜。原来他想带着一家人搬回乡下住，或许是感觉到夫妻关系发生了变化吧。卡米尔也开始着急了，他认为只有搬回乡下，这段夫妻关系才会恢复如初。只是真的要离开这里，泰瑞莎又怎么舍得？毕竟这里有他放不下的人。妻子的反常让卡米尔更加不安。虽然不知道泰瑞莎有什么事情瞒着他，但卡米尔却认为只有回到乡下一切才会好转。于是他不顾妻子的反对，坚持表示要回到乡下。可这却让泰瑞莎慌了神，他立刻就冲过来找保罗，并与之商量对策。保罗也不想就这么和泰瑞莎分开，于是便决定一不做二不休。但泰瑞莎却认为除掉卡米尔太过冒险，可能会因此惹一身骚。然而保罗却有他的办法。Not if the going away is an accident. People have accidents. 保罗的话确实让他动心了，只不过泰瑞莎虽然不爱丈夫，但她毕竟也是自己的表哥，而泰瑞莎又真的会为了和保罗在一起，将卡米尔置之死地吗？趁着好哥们正在睡觉，男人竟然动起了别的心思，把手伸向了不该伸的地方。被欲望冲昏头脑的两人，为了寻求刺激，是彻底没了下限。要不是突然看到了熟人，恐怕他们还会更荒唐。可怜的卡米尔还不知道，他最信赖的好哥们为了长期霸占自己的妻子，正在谋划一场惊天大意外。泰瑞莎不是不知道保罗的心思，只是没想到这一天会来得这么快。她心里清楚，一旦上了船，那丈夫必定有去无回。看出泰瑞莎心里的犹豫，保罗也开始着急了。如果这个时候变卦的话，那他所有的准备都将前功尽弃。就在两人僵持之际，等着急了的卡米尔却开始催促妻子上船。
此时他还没有意识到，就是这么一个举动将会彻底把自己推进深渊。心大的卡米尔只顾着欣赏周围的风景，全然不知他最看重的好哥们和枕边人已经打起了别的算盘。掌船人的保罗按照计划将船开到了无人的深水区，果然回程的时候意外发生了。泰瑞莎趴在岸板上哭得梨花带雨，而保罗则因为没能救起好哥们捶胸顿足。毫无疑问，卡米尔溺水身亡了。收到噩耗的婆婆悲痛欲绝，不能接受儿子突然就离开了人世，于是立刻命人连夜打捞，除非亲眼所见他才肯相信。而为了避免夜长梦多，保罗也亲自前去查看。在目睹卡米尔的惨状之后，他也支撑不住，转身呕吐不止。而认清楚事实的婆婆这才肯为儿子举行葬礼，终于彻底铲除后患。两人再也没有了顾虑，开始肆无忌惮的在一起了。可他们却忘了家里还有个婆婆在。婆婆似乎察觉到里面有蹊跷，于是开始质问儿媳，为什么死的人偏偏是儿子，而她却偏偏没事。尽管有邻居打圆场，婆婆却依旧不依不饶。说实话，这一刻泰瑞莎是心虚的，她根本不知道如何作答。好在发泄过后，婆婆又开始自责，不应该把儿媳想得如此不堪。只是做过亏心事的泰瑞莎又怎会心安理得？她时常梦见自己像丈夫一样溺水，然后从睡梦中惊醒。然而不安的人又何止她一个人，保罗也同样如此。刚买完醉的他想要过来寻找一丝安慰，可泰瑞莎却犹如惊弓之鸟。双方都因为卡米尔的死而备受折磨，怕引起外人怀疑的两人，现在反倒不敢在一起了。为了保险起见，他们决定尽量少见面。可越是不能见面，泰瑞莎就越是不安。这些都被家里做客的朋友看在眼里，大伙都以为他还没从丧夫之痛中走出来。考虑到泰瑞莎年纪尚轻，这时有好客者提议 Marriage is the cure. 而婆婆也觉得未尝不可。恰好这时看到保罗走到泰瑞莎的身边，于是他决定接受朋友的提议，撮合泰瑞莎和保罗。两人就这样阴差阳错如了愿。只是步入婚姻殿堂的两人又不免有些心虚，因为这段感情并不那么光彩。而婆婆似乎也察觉到了什么，不知道她是有意还是无意，居然把儿子的自画像挂在了婚房，这让本该浓情蜜意的新婚夫妻顿觉扫兴。为了缓解焦躁不安的情绪，他们带着婆婆外出郊游，可婆婆却坐在长椅上喃喃自语。这种情况已经持续很久了。自儿子离世后，她就开始变得神神叨叨，总是不受控制的自言自语。对此两人也是无可奈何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婆婆竟然出现了精神恍惚，看到了离世的儿子。就在她高兴到不能自已时，儿子居然朝她做出了一个不要声张的手势，接着婆婆的身体就不受控制的往后倾斜。从这以后，婆婆就瘫痪了，只剩下意识还是清醒的。医生诊断说她的身体大概率是恢复不了的。都说久病无孝子，更何况是外人呢？看着不能自理的婆婆，保罗心里越来越不满，觉得她就是个累赘，甚至还在酒后做出了过分的举动。要不是泰瑞莎及时制止，恐怕悲剧就要发生了。时间久了，两人也开始有了隔阂。泰瑞莎越来越看不惯保罗不近人情的做法，照顾婆婆的重任都落在了她的肩膀上。而喝了酒的保罗偏偏又开始挑事，追过来翻起旧账。争吵中，两人提到了卡米尔遇害那天的场景。保罗怕事情败露，连忙跑过来制止，可压抑许久的泰瑞莎却一发不可收拾，全然忘记了婆婆的存在。情绪上头的两人不小心说出了那天的真相。被推倒在地上的泰瑞莎这才想起了浴缸里的婆婆，显然她已经知道真相了。可泰瑞莎又不忍心见死不救，然而这也为两人增添了新的烦恼。家里来客人的时候，婆婆借着这个机会想在桌子上写出真相，可大伙看了半天也没看出个所以然，这可把泰瑞莎和保罗给急坏了，生怕事情败露出去。但好在有惊无险，用尽全力的婆婆终究没能得逞，只是亲生儿子死于非命，她又怎么肯甘心？这天她趁着家里没人，将墨水打翻在地，然后尝试用拐杖写下真相。当听到邻居过来串门的时候，婆婆用尽力气想引起她的注意。邻居循着声音往楼上走，就在这时传来了一声猫叫，惊魂未定的邻居也注意到了地上的自己。吃到惊天大瓜的他立刻跑了出去。当泰瑞莎闻声下楼的时候，正好发现了地上的信息。这时他意识到自己在劫难逃，可婆婆却始终冷眼旁观，看着他狼狈下跪，看着他苦苦哀求。这一幕正好被醉酒归来的保罗撞见。发现事情败落后，保罗似乎并不感到惊讶，他只是麻木地将泰瑞莎拉起身，阻止她向冷血无情的婆婆求情。当邻居带着警察赶到住所时，这里已经空无一人。原来他俩已经带着婆婆来到了河边，为了不再继续痛苦下去，他们选择了自我了断。一旁的婆婆面无表情，直到看到两人毒发身亡，她脸上的神情这才有了一丝松动。当警察带着人赶到河边的时候，他俩就像睡着了一般躺在岸边。泰瑞莎和保罗最终为他们的放纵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